欢迎来到小文的频道，每天更新爽文故事，喜欢的话点个关注吧。故事开始，全家遭入室抢劫后，我们躲在衣柜里等警察。爸妈从孤儿院带回来的养女忽然咳嗽了一声，他们大惊失色，急忙把我推了出去。爸爸妈妈，我害怕的失声痛哭，妈妈却气急败坏的骂我，嚎什么嚎，等下坏人来了，我们全都要死。我呆呆地看着躲在妈妈怀里的沈新月，停止了哭泣。爸爸有些愧疚地哄我，阿软，那些叔叔是我们的朋友，你去陪他们玩会，过会我们带你走。江叔叔，但是那些人带了刀。沈新月未出口的话语被爸爸的眼神吓住，我这才知道，大妈选了他，放弃了我。可后来，那个抬抬手就能让黑白两道为之震动的教父，将我抱在怀里轻哄时，他们却哭着让我回家。教父问，你要跟他们走吗？我摇了摇头，我已经有新爸爸了。我不要他们啦！我被猛地推出衣柜，后脑勺重重磕在地板上，疼得我眼前发黑，耳边嗡嗡作响。门外几个高大的男人走了过来，他们身上画着奇怪的图案，脸上挂着不怀好意的笑。我下意识回头，看向那扇留着缝隙的柜门，正对上妈妈那双充满恐惧的眼睛。她死死捂着养女沈新月的嘴，将她紧紧护在怀里。沈新月像只受惊的兔子，瑟瑟发抖。但那双眼睛看向我时，嘴角却弯起一个几乎看不见的弧度。爸爸闷闷的声音就先从柜子里传了出来，每个字都像一把刀，狠狠扎进我的心里。大哥，用他来抵账，你们把他带走吧，求你们别伤害新月。我的世界仿佛在这一刻静止了，然后轰然崩塌。原来这不是什么入室抢劫，我只是一个被明码标价用来抵债的商品。一个男人走上前，粗暴地揪住我的头发，把我从地上拎了起来，头皮传来撕裂般的剧痛，但我没有哭，也没有喊，只是死死地盯着那道门缝，因为我知道，我再怎么哭喊，我的爸爸妈妈都不会来救我。我看见那个男人从口袋里拿出一张银行卡，丢进了柜子里，而我的爸爸此刻脸上堆满了谄媚的笑，连连点头哈腰，看来我被卖了一个不错的价钱。妈妈终于松开了捂住沈新月的手，转而温柔地抚摸着她的后背，嘴里念念有词，像是在安抚她受惊的心。从始至终，没有一个人再看我一眼，我被他们毫不犹豫地丢弃了。男人拽着我的头发，像拖着破麻袋一样把我往外拖，我的后背擦过粗糙地面，火辣辣地，可我感觉不到疼。在被拖出家门的瞬间，走廊的灯光照亮了门缝里那张脸，沈新月正透过那道缝隙看着我，她的眼神里不再有伪装的惊恐，取而代之的是毫不掩饰的炫耀。咣当一声，我被丢进破旧面包车里，浓重的烟味和汗臭瞬间包裹了我，熏得我几欲作呕。我没有哭，眼泪在被推出衣柜的那一刻就已经流干了。我靠着冰冷的车壁，一遍遍回想爸爸那句用它来抵账，回想妈妈恐惧又冷漠的眼神，还有沈新月那个胜利者的微笑。原来亲情也可以明码标价。不知过了多久，我被推入地下室，其中一个领头的刀疤脸男人拿出手机拨通了电话，他略带谄媚的语气和我那个好爸爸如出一辙。龙哥，人带到了，放心，江家那两口子挺识相的，没费什么事儿。我蜷缩在角落，将这些话一字不漏地听了进去。接下来的2天，地下室的门只在送饭时会打开。我慢慢变得麻木，我不去想爸爸妈妈，也不去想沈新月，我只是盯着墙角的老鼠，就如同在看另一个自己。第3天，门开了，一个刀疤脸尊称为龙哥的胖子走到我面前，蹲下身，手指捏住我的下巴，像在打量牲口一样左右端详。他眼中满是毫不掩饰的嫌弃，太瘦了，跟个小鸡崽子似的。他松开我，对着刀疤脸吩咐道，养几天，吃胖点再送过去，别让那边的大人觉得我们连这点小事都办不好。我的终点是另一个被称为大人的地方。从那天起，我被强迫着吃很多东西，米饭堆得像小山，还有油腻的饭菜，他们看着我，直到我全部咽下去。我吐过，但换来的是更粗暴的对待。后来我便不吐了，只是机械地吃，吃完就回到角落里缩着。1周后，我被带出了地下室，刀疤脸给我换了身干净的裙子，那是我从未穿过的漂亮款式。他脸上的横肉挤出笑，说要带我去个好地方。车子停在一栋金碧辉煌的别墅前，华丽的像童话里的宫殿。我被带进一个纯白色的房间，
白色墙壁、白色地砖，还有房间中央2张铺着白布的床。那不是床，是手术台。几个穿着白大褂的人走了进来，他们的眼神像是在看一件物品，冷得没有一丝温度。其中一个人拿着一份文件，对着另一个人说道：“不能打麻药，要保证器官的活跃性。”我的大脑嗡的一声，瞬间明白了所有。养肥我，不是为了卖得好价钱，而是为了让我身体里的零件更新鲜、更值钱。手里拿着一支粗大的针管，酒精棉擦在我的胳膊上，激起一片鸡皮疙瘩。我没有挣扎，只是静静地看着他，因为我知道这里没有人会听我的哭喊，就像在家里一样。我从小就知道爸妈不喜欢我，只因为我不是个男孩。赔钱货，这是我听过最多的话。我学着在家小心翼翼地生活，不敢大声呼吸，生怕我的存在会成为他们暴怒的原因。直到沈新月被他们从孤儿院带回来，我天真的以为我们2个小女孩能在这座屋檐下抱紧彼此，互相取暖。可我错了，我一直奢求的爱与关注，他们毫不吝啬的全都倾注给了沈新月，给她买漂亮的公主裙，给她开盛大的生日派对，就连她咳嗽一声，妈妈都会紧张的抱在怀里。原来他们不是不懂得如何去爱一个人，他们只是不爱我。粗大的针头猛地刺入我的皮肤，液体被推入体内，那不是麻药，而是一种让感官变得更加清晰的药剂。剧痛瞬间席卷了全身，像是要把我的身体撕裂开。尝到了一股腥甜的味道，却倔强的不肯发出一丝声音。意识在剧痛中渐渐模糊，世界变得空旷而寂静。难道我就要死了吗？死在这样一个冰冷的地方，然后成为别人身体的一部分。就在我即将彻底失去意识的时候，房间的门被人一脚踹开。去响之后，是几声沉闷的倒地声，随后是更多人的尖叫。我费力地睁开一条眼缝，模糊的视线里，一个高大的身影逆光站着，像从地狱里走出的修罗。他一身黑衣，脸上和手上沾满了血，一步步朝我走来，空气中弥漫开浓重的血腥味。他俯下身，拔掉我胳膊上的针头，然后用冰冷的眼神看着我，将我从手术台上抱了起来。他的怀抱其实很凉，但却是我渴望许久的怀抱。我贪婪地想要更多。我靠在他怀里，仰头看着他满是血污却异常俊朗的脸，轻轻地用尽最后一丝力气喃喃道：“你是黑无常来收我的小命吗？”他没有回答我的话，而是淡淡地啐了一口血沫。这帮畜生！他低头看着我，沾着血的手指有些凉，但还是小心地避开了我胳膊上的针眼。你是谁家小孩？我没有回答，只是把脸埋在他的西装上，眼泪无声地滑落。这是我第一次为自己流泪，不是因为害怕，而是为那个被献祭的江懒哭丧，那个天真的以为只要乖巧懂事就能换来父母垂怜的小女孩，已经死在了衣柜门口，死在了这张手术台上。现在活着的，只是一个想要抓住救命稻草的、努力活下去的孤魂野鬼。鬼使神差的，我伸出瘦弱的胳膊，搂紧了男人的脖子。我用尽全身的力气，带着破碎的哭腔，喊了一声：“爸爸！”抱着我的男人身体明显僵了一下，他周身那股骇人的杀气似乎也因为我这声称呼停滞了一瞬。我能感觉到他的肌肉紧绷着，似乎随时会把我这个不知好歹的东西丢出去。我只能赌他对我这个孩子还有一丝怜悯。良久，他没有推开我，一只大手落在了我的后背上，略带无奈的一下一下地轻拍着，动作生疏又僵硬。也是个可怜的，他的声音低沉，在我耳边响起。但是做我父慈的女儿可不能哭鼻子。父慈，我记住了这个名字，只是依旧把脸埋在他怀里，像一只找到了巢穴的幼兽。我明白他话里的意思，他可以是我新的爸爸，但前提是我得听话，不能软弱。父慈抱着我，转身走出了这个白色的房间。门外横七竖八地躺着几个穿白大褂的人，血流了一地，空气中的血腥味更浓了。我没有害怕，反而有种释然的快感。父慈目不斜视地从他们身上跨了过去，皮鞋踩在血泊里，发出黏腻的声响。他的手下跟在身后，恭敬地低着头，大气都不敢出。我被他抱上了一辆黑色的车，车里很暖和，和他略带凉意的怀抱截然不同。一个手下递过来一条干净的毛毯，父慈接过，把我严严实实地裹了起来，只露出一颗脑袋。回庄园，车子平稳地驶出，将那座金碧辉煌的人间地狱甩在身后。我靠在父慈怀里，药剂的副作用让我昏昏欲睡，但我强撑着不肯闭眼。我怕这是一场梦，梦醒了，我又回到了那张冷冰冰的手术台上。
傅慈似乎察觉到了我的不安，他那只大手一直没有离开我的后背，一下一下有节奏的轻拍。睡吧，他淡淡的开口，以后没人敢动你了。他的声音像是带着某种魔力，让我紧绷的神经终于松懈下来，沉沉的睡了过去。我在复工馆里住了下来，这里的一切都像一场不真实的梦，柔软的床，干净的衣服，还有吃不完的食物，这是我从未拥有过的一切。可我每天都在凌晨4点准时醒来，再也睡不着。我记得妈妈说过，家里不养闲人，赔钱货就要有赔钱货的态度，我不能成为傅先生的赔钱货。于是我悄悄溜出房间，按照曾经的生活，拿起抹布擦拭着扶手，将巨大的客厅地板擦得能照出人影。天刚蒙蒙亮，我又跑进厨房，想给傅先生做一顿早饭。可面对那些我从未见过的厨具，我只能笨拙地学着佣人的样子，煮好一壶热水，泡了一杯茶。管家发现我的时候，脸上满是为难，他看着我灰扑扑的脸蛋和手里紧紧攥着的抹布，叹了口气，最终还是转身向傅先生汇报去了。傅先生坐在餐厅里，慢条斯理地用着早餐。我像个犯了错等待审判的孩子，低着头站在一旁，双手绞着衣角，连呼吸都放轻了。他喝了一口我泡的茶，眉头机不可见地皱了一下，下一秒他放下茶杯，伸手揪住了我的后衣领，像拎一只猫一样把我拎到他面前。他的眼神很认真，没有丝毫开玩笑的意思。做我的女儿，要学的可不是怎么伺候人。我愣住了，呆呆地看着他。我扬起脸，迎着他探究的目光，一字一句清晰地说道：什么苦我都不怕，只要您别丢下我。他看着我眼里的倔强，沉默了许久，最终松开了手。可以，那就证明给我看。那天开始，我的生活被各种课程填满，不再是擦地和洗碗，而是礼仪、多国语言、金融、格斗、马术。傅先生为我请来了各个领域最顶尖的老师，为我量身打造了一套培养方案。我像一块快要渴死的干瘪海绵，疯狂地吸收着所有能让我变强，能让我有资格留在这里的知识。礼仪老师用戒尺敲打我弯曲的脊背，告诉我挺直腰板是高贵的第一步。格斗教练一次次将我摔在垫子上，告诉我只有拳头够硬，才不会任人宰割。我从不喊疼，也从不叫苦，因为每次身体上的疼痛都不及爸爸妈妈带给我的痛。而江家，我的好爸爸、好妈妈，用卖掉我换来的那笔钱和免除的债务，过上了他们梦寐以求的好日子。这是傅先生的手下放在我面前的资料，上面有照片。妈妈哭着她以前总是在橱窗外流连的名牌包，笑得满脸幸福。爸爸也换上了体面的西装，听说在一家公司里当上了小领导。而沈新月穿着漂亮的裙子，被他们一左一右地牵在中间，像个真正的公主。他们搬了家，住进了高档小区，逢人便声泪俱下地讲述那个入室抢劫的夜晚，他们是如何与歹徒斗智斗勇，却还是没能保住我这个可怜的女儿。他们咒骂劫匪的残忍，表达着对我的思念，博取了所有人的同情和赞美。亲戚朋友们都夸他们是重情重义的好父母，只有沈新月这个养女才能慰藉他们失去亲生女儿的伤痛。我看着照片上他们一家3口其乐融融的样子，手指慢慢收紧，将那张照片捏得变了形。傅先生不知何时站在我身后，低沉的嗓音响起：恨他们吗？我松开手，将皱巴巴的照片抚平，然后抬起头，脸上露出了一个不属于我这个年纪的淡淡的微笑。我将照片撕碎丢进垃圾桶里，语气平静的像在说一件与自己无关的事。垃圾就该待在垃圾堆里，不是吗？我经过严格的训练，达到傅先生的要求的那个晚上，傅先生的助理阿四，一个文质彬彬的男人，交给我一份牛皮纸袋。他像往常一样躬身，语气平静：大小姐，先生说这些东西您有权知道。文件很厚，我一页页翻看着，即便多年历练，但我看到这些依然会激起我当年的回忆。上面详细记录了我的好爸爸江城是如何挪用公款去赌博，最后欠下了龙哥50万的赌债。后面附着的是通话录音的文字稿以及转账记录。阿四适时递过来一份录音，我稳定心神，按下了播放键。嘈杂的背景音后，是我多年仍未忘记的妈妈的声音，她的语气里带着祈求：新月身体不好，你们不能动她。另一个你们带走吧，她皮实。爸爸的声音紧跟着附和道：对对，阿懒他从小就命硬。耳机里沙沙的电流声将我唤回现实，我世界里最后一点点可笑的温度也在这句话后彻底消失了。我摘下耳机，抬起头，
静静地看着对面墙壁上那面巨大的落地镜。镜子里，一个衣着简陋的白衣少女躲在角落里哭泣发抖，而后她的身后，一位黑衣男人轻轻牵起少女的手，走向光明。我看着镜子里的这一幕，笑了，而后我声音平静地问身后的阿四：“爸爸他会教我怎么让他们比我痛苦100倍吗？”听了我的话，阿四镜片后的双眼闪过赞许，他恭敬地回答：“先生说，他只负责递刀，怎么用刀是您自己的事。”我懂了。第二天的晚餐，长长的餐桌上只有我和傅先生2个人。他慢条斯理地切着盘子里的牛排，刀叉碰撞，发出清脆的声响。他头也没抬，像是随口一问：“想好了？”我放下手中的刀叉，坐直了身体，直直看向对面的傅先生。想好了，我要他们一家从希望到绝望，最后在悔恨中一无所有。傅先生切牛排的动作停顿了一下，他抬起头，嘴角勾起欣赏的微笑。很好，他将一小块切好的牛肉放进嘴里，优雅地咀嚼着。阿四会配合你。我让阿四调查了沈新月的一切，他正在本地最好的私立大学，以家遭大难去坚强学习的形象成了校园名人，备受老师和同学的怜爱。他最在意的自然是他苦心经营的完美受害者形象。1周后，我出现在了这所大学的门口。傅先生的手下只用了1通电话，就为我办好了一切入学手续。高奢的定制套装，衬得我像个精致的瓷娃娃，无人敢靠近。黑色的宾利停在教学楼前，司机为我拉开车门时，我一眼就看到了被人群簇拥着的沈新月。她穿着一条洗得发白的裙子，脸上挂着柔弱又坚强的微笑，正接受着同学们的关心和赞美。新月，你太不容易了，家里出了那种事还能考第1。是啊，都怪你那个姐姐，要不是她把抢劫犯引回家，你们家怎么会遭此劫难？她死了也是活该。我一步步穿过人群，鞋跟清脆的声响让周围的议论声渐渐消失，所有人的目光都落在了我身上，好奇、探究，还有惊艳。我停在沈新月面前，她脸上的笑容在我出现的瞬间，寸寸凝固、碎裂。她瞳孔骤缩，整个人像是被定在了原地，嘴唇不受控制地颤抖着，颤颤巍巍伸出手指向我，鬼。我微笑着，微微俯身，凑到她的耳边，用只有我们2人能听到的声音轻声说：“妹妹，好久不见。”她猛地后退一步，撞倒了身后的同学，也毫无察觉。我直起身，欣赏着她惨白的小脸和眼底无法掩饰的恐惧，再次开口：“爸爸妈妈应该很想我吧？”每一个字我都咬得极轻，对她来说却如同恶魔低语。她眼里的血色瞬间褪尽，只剩下恐慌，一屁股坐在了地上。周围的同学不明所以，有人扶起沈新月，不解地问：“新月，你认识他吗？”沈新月死死咬着下唇，一个字也说不出来。我脸上的笑意更深了，我伸出手，亲昵地想要抚去她额角的冷汗，她却像被烫到一般，猛地挥开了我的手。“别碰我！”她失声尖叫，声音刺耳，全然不顾她平日里温婉柔弱的形象。所有人都被她这剧烈的反应惊呆了。我无辜地收回手。这位同学是不喜欢我吗？周围同学也纷纷附和：“是啊，新月你怎么这么对新同学呀？快给傅阮同学道歉。”沈新月众目睽睽之下，为了她的完美形象，自然不想揭穿我的身份，只能打碎牙齿往下咽。站起身，伸出手，言不由衷道：“对不起。”我往前一步与他握手，手指微微发力，便已经让他承受不住，用只有我们2个人能听到的声音说：“怎么，看见姐姐回来不开心？还是说你怕我回来抢走本该属于我的一切？”他踉跄后退了2步，脸色苍白。我在学校里不主动接近沈新月，却无处不在。我只需要坐在那里，我的存在本身就是对他最大的折磨。傅先生给我的钱像水一样流出去，我请全班同学喝最贵的下午茶，给学校的篮球队捐赠最新款的装备，甚至在校庆时以我的名义赞助了一场盛大的烟火晚会。所有人都开始围绕着我，那些曾经对沈新月嘘寒问暖的脸，如今都堆满了对我的奉承。过去众星捧月的沈新月第一次尝到了被冷落的滋味，她开始嫉妒，眼睛里藏不住怨毒，开始试图在我身上找回她那可怜的优越感。沈新月又开始讲故事了，在同学中散播着谣言，她暗示我不三不四，被一个有钱老男人包养，才能过上这样纸醉金迷的生活。一些人开始用异样的眼光看我，窃窃私语，我没有辩解，甚至连一个多余的眼神都懒得给。
他又声泪俱下地讲述自己家里的悲惨遭遇，话里话外都在暗示他失踪的姐姐不知检点，才连累了家人。我就等着他把这个谎言的雪球滚得更大，大到足以将他自己彻底掩埋。机会很快就来了，学校举办了一场主题为感恩与家庭的公开演讲比赛。沈新月作为品学兼优的学生代表，第一个被推选上台。灯光下，她穿着那条洗得发白的裙子，脸上挂着我见犹怜的表情，再次声情并茂地讲述她那个编造的故事。多少年了，还在吃我的人血馒头。她感谢养父母的恩情，哭诉着对死去姐姐的思念，博得了满堂的同情和掌声。就在她含着眼泪，享受着全场瞩目，演讲达到最高潮的时候，我坐在礼堂的最后一排，对着身边的阿四轻轻点了点头。阿四按下了手机，演讲台后方的大屏幕本该播放沈新月生活照的 PPT 突然黑了下去，下一秒刺耳的音乐和嘈杂的叫骂声响起，屏幕上出现的是地下赌场灯红酒绿的监控画面。全场哗然，屏幕中央，我的好爸爸江城正满脸通红地将一踏砝码推上赌桌，紧接着画面一转，是他跪在地上，谄媚地抱着龙哥的大腿，痛哭流涕地借钱。龙哥，再借我最后一次，我拿我女儿阿兰抵债。沈新月演讲台上的哭声戛然而止，整个人僵在原地。视讯播放后，紧接着是江母在奢侈品店刷卡的清晰照片，日期正是我们家被抢劫后的第3天。所有人都这么清楚，这是抢劫后的第3天，还得益于这么多年沈新月的宣传。沈新月处在台上，脸上血色尽失，台下议论声四起。不是说被抢劫了吗？怎么还有钱去赌场？他妈妈不是说都揭不开锅了吗？沈新月的完美人设在众目睽睽之下碎了。江父很快被公司以严重影响公司声誉为由开除，江家的经济来源彻底断了。江母去学校大闹，撒泼打滚的咒骂是有人陷害他们，反而让沈新月更加抬不起头。沈新月把一切都归咎于我，在一次体育课后拦住我，面目狰狞地质问：是你做的对不对？你这个贱人！我只是淡淡地看着他那张因嫉妒和愤怒而扭曲的脸，平静说道：这些难道不是事实吗？他打又打不过我，自己在学校又声名狼藉，无人为其撑腰，只剩下无能狂吠。我抓住了沈新月急于翻身的心理，设计了一场意外，让他无意中捡到了一个钱包，里面有大量现金和一张慈善晚宴的邀请函。他果然动了贪念，没有上交，而是偷偷买了一件昂贵的礼服，冒充施主去了晚宴，希望能在那钓到一个真正的金龟婿。而那场晚宴的主办方正是我。这场精心策划的晚宴是沈新月的断头台，也是我送给江家那出温情戏剧的闭幕礼。晚宴上，当沈新月穿着昂贵礼服，以为自己是全场焦点时，真正的主人公登场了。一位气质雍容的贵妇，在2名保安的陪同下，径直走向了他。啪！一声清脆的巴掌响起，冒用我的身份，还敢大摇大摆进来？你是个什么东西？贵妇的声音不大，可在场每个人都听清了。偷窃、冒名顶替，当众被人羞辱，让他彻底身败名裂。我坐在2楼的暗处，轻轻晃动着杯中的红酒，静静看着楼下那场闹剧。阿四站在我身后，镜片反射着楼下混乱的灯光。大小姐，学校那边已经处理好了。我点点头，将杯中酒一饮而尽。该回家了。这个家自然不是副公管的家。学校以品行不端为由，将沈新月开除的通知书，比他本人先一步回到了江家。江家彻底乱了。失业的父亲终日酗酒，家里唯一的经济来源断了，他把所有的怨气都发泄在了母亲和沈新月身上。争吵、摔东西，然后是拳头落在肉体上的闷响。我让阿四在他们家对面租了一间公寓，每天我都能收到他们最新的家庭录像。母亲看着自己曾经引以为傲，如今却成了丑闻主角的养女，再也没有了往日的疼爱。你这个扫把星，当初就不该把你从孤儿院带回来，我们家都被你害惨了。谩骂比任何殴打都更伤人。他们终于在傅先生旗下公司上市剪彩的直播上看到了我。视讯里，我穿着一身剪裁得体的西装，站在傅先生身边，从容地面对着无数镜头和媒体。傅先生亲自为我整理了一下领带，对着镜头宣布：这是我的女儿，傅阮，也是我未来的接班人。铺天盖地的宣传，让傅阮这个名字一夜之间传遍了整座城市。江家那间狭小破旧的屋子里，死一般的寂静，电视屏幕的光
映着他们3张灰败的脸。江父猛地回头，一双布满血丝的眼睛死死盯住沈新月。你早就知道他回来了？沈新月吓得浑身一抖，嘴唇哆嗦着，说不出话。你这个贱人！江母疯了一样扑上去，揪住沈新月的头发，对着他的脸左右开弓。你早就知道他没死，还看着我们家一步步走到今天，你就是怕他回来抢走你的东西，拳打脚踢，比以往任何一次都更狠毒。因为他们终于明白，他们错过的是一个能让他们一步登天的机会。他们费尽周折，终于打听到了副公馆的位置。江家3口狼狈不堪地跪在别墅门外，任由雨水将他们浇得像3条落水狗。阿软，爸爸妈妈错了。阿软，你开门啊，让我们看看你。姐姐，是我错了，你原谅我吧。他们声嘶力竭地哭喊着，一声比一声凄惨。我站在2楼巨大的落地窗前，端着一杯热牛奶，正准备给傅先生送去。此刻平静看着窗外的他们，就像当初他们在衣柜里透过那道缝隙冷冷地看着我一样。傅先生不知何时走到了我身边，将一件外套披在我肩上，伸手接过牛奶，声音低沉。他们还真是身在福中不知福，错过了这么好的闺女。他伸手揉了揉我的头发，但他们毕竟是你的亲生父母。傅先生语气里难得有一丝不安，他怕我会离开傅公馆，怕我回到那个待我如草芥的江家。我转过头，仰脸微笑看着他。雨点敲打着玻璃，窗外是鬼哭狼嚎，窗内是温暖安宁。我踮起脚，在他脸颊上轻轻亲了一下，摇了摇头。我已经有新爸爸了，我不要他们啦。我让佣人把他们放了进来。地板上映出他们3张狼狈不堪的脸，雨水和泥污顺着他们的衣服滴落。客厅里，3人直挺挺地跪在我面前。母亲一把抱住我的小腿，哭得涕泗横流。安软，妈妈错了，你原谅妈妈好不好？我们才是一家人啊。父亲则抬起手，一下一下地用力扇着自己的耳光，发出响亮的啪啪声。都是爸爸鬼迷心窍，被猪油蒙了心。阿软，你救救爸爸，救救我们这个家。沈新月跪在最后面，整个人因恐惧而发抖，就像在欣赏一出戏剧。故事结尾，坏人得到应有的惩罚，但我没有愤怒，也没有快意。傅先生从2楼缓缓走下，走到我身后站定，无形的压力让他们的身体抖得更厉害了。他像哄犯困的孩子一样，轻声问我：阿软，他们让你回家，你走不走？我看着眼前这3张可笑的嘴脸，缓缓地摇了摇头。我蹲下身，视线与跪在地上的母亲齐平。我学着他当年在衣柜里那气急败坏的语气，一字一句清晰地问：哭什么哭？当年把我推出去的时候，每天东西手闻听到，你们怎么没哭？他的哭声戛然而止，嘴唇哆嗦着，一个字也说不出来。我又转向旁边那个还在卖力扇着自己耳光的父亲。爸爸，你不是说那些叔叔是我们的朋友，让我去陪他们玩会吗？他高高扬起的手僵在了半空中，脸上血色尽褪。我轻笑一声，声音冰冷。我现在的朋友可比他们厉害多了。最后，我的目光落在了沈新月身上，她浑身一颤，把头埋得更低了。妹妹，你不是最会演可怜吗？继续啊，怎么不演了？我站起身，不再看他们一眼，转身亲昵地挽住了傅先生的手臂。我靠着他，感受着他身上传来的安稳气息，用最甜美也最残忍的声音对那跪着的3人说道：我已经有新爸爸了，我不要你们啦。在他们震惊、悔恨，最后彻底陷入绝望的眼神中，我微笑着补充了最后一句话：哦，对了，龙哥，好像也该出来收账了。听到龙哥的名字，江父彻底崩溃了，他像是被抽走了所有骨头，整个人瘫在地上。龙哥当年做器官交易被奸细出卖，这么多年东躲西藏，一直想找到泄密的人。我不过稍稍递出去一点消息，龙哥便锁定是江父泄的密，而他们那一行对待叛徒便只有不死不休。几天后，社会新闻的角落里刊登了一则不起眼的消息：一个姓江的男人因涉嫌巨额赌博和商业欺诈被捕，证据确凿。然而在被警方转移的途中，囚车遭遇意外交通事故，他没死，但双腿被废，下半生都将在轮椅上，在无尽的悔恨和恐惧中度过。他的妻子，我那位好妈妈，在得知丈夫残废、家财散尽后，彻底疯了。她终日抱着一个枕头，逢人就说那是她丢失的女儿，时而哭骂，时而奸笑，最终被送进了精神病院。至于沈新月，我那位好妹妹，她被学校开除后，因为偷窃和冒名顶替的丑闻，
没有一处体面的地方肯收留他。他最终在一家油腻的小餐馆里找到了洗盘子的工作，每天都要忍受老板的骚扰。阿四向我汇报这一切的时候，我正在花园里给一株新开的黑玫瑰浇水，水珠顺着花瓣滚落，像一滴黑色的眼泪。傅先生不知何时走到了我身后，脚步放得很轻，像是准备偷偷摸摸离开。我适时叫住他：“爸爸，又要去钓鱼？”他呵呵笑了2声：“你长大了，我是时候退休了。”我看着他悠哉离去的背影，转过身，看着满园盛开的玫瑰，玫瑰灼灼，仿佛在迎接这座庄园的新主人。全文完。